Do you want this? Would you think after multiple drinks that I'd ever be fucking you? Baby, I called you at 5 in the morning. You're at the crib, yeah, your life is so boring. Popping your pills out. 从这位中年大叔的眼中看出，完全无视旁边的妻子，对眼前的高中女孩陷入了不切实际的幻想。他叫莫叔，他和自己的妻子正在参加女儿的啦啦队舞蹈会。这位女孩表情丰富，她的眼睛简直会说话，肌肤挑逗之轻，是莫叔女儿的死党叫小美。莫叔完全沉浸小美青春活力的身体上，小美双手缓缓划过自己的身体，青春的气息淹没了一切。女孩用迷惑的眼神直视莫叔的眼睛，仿佛在说：“来吧。”莫叔的眼神写满了迫不及待，伴随着代表浪漫的玫瑰花瓣。情欲的闸门已经打开。散场后，莫叔对小美的表演回味无穷，完全忽略了自己女儿的表演。舞会结束后，莫叔夫妇在校门口等着女儿，女儿和好友小美一起出来。莫叔赶紧向小美介绍自己，希望这个女孩能记住自己，怀着恻隐之心，希望小美能读懂自己的心思，完全忽略了自己的女儿和老婆。小美看上去很单纯，笑得毫无防备。莫叔眼睛直愣愣地看着小美的双眼，完全被青春的气息给迷住了，对着小美暧昧着说：“只要是我女儿的朋友，就是我的朋友。”此时女儿一副不可置信的表情，莫叔恋恋不舍地离开了，从眼神可以看出期待下次相遇。这位大叔闭着眼，在幻想着昨天女儿的同学的舞姿，正在床上自娱自乐，完全忽略了旁边熟睡的妻子。莫叔的动作越来越大，熟睡的妻子被这一动吵醒了。妻子发现莫叔自己在玩，大声对着莫叔大声吼道：“你竟然同床异梦，简直是侮辱作为女人的存在！”妻子说自己丈夫太恶心，我们根本不像夫妻。从莫叔的表情就知道，他毫不在意的发现，看见自己老公毫无廉耻之心，就大怒道：“小心我跟你离婚，把你整惨！”莫叔冷漠反驳道：“我不酗酒，不乱搞外遇，从未打过你，你凭什么靠离婚整惨我？”莫叔像换了一个人一样，粗鲁地表示：“现在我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”大声吼道：“我们早就没有夫妻之实了！”妻子惊讶得闭不上嘴。一次小争吵演变成了真正的离婚宣誓。这就是正处在中年危机之中，妻子整天唠叨自己的老公是个废物，运动时喋喋不休，饭桌上喋喋不休，还有那天天考核的工作，各种压力压在这个男人的身上。直到莫叔破罐子破摔辞去了工作，领取5万元的失业金，买了一辆跑车，干着自己想干的事情。气愤的妻子来到身边继续唠叨，指责莫叔就是个废物，就像个苍蝇整天在他耳边嗡嗡作响。莫叔辞去了工作，在一家快餐店工作。妻子不知道莫叔在快餐店工作，直到有一天，正在工作的莫叔听到在话筒里传来熟悉的声音，感觉是自己妻子，就探出头去悄悄确认一下。这边妻子还不知死活的美哉等着吃汉堡，空闲之余和副驾驶的一个男人热吻了起来，完全不知道自己的老公在这家快餐店工作。淡定的莫叔对正在陶醉的妻子说：“你们俩很般配。”妻子吓一跳，尴尬之极，都想找个地缝钻进去。愤怒之极，快餐店经理也帮着莫叔嘲笑他的妻子。妻子仓皇逃走。男人总是最理性，也最残酷。那个野男人要求和莫叔妻子提出分手，妻子在车里嗷嗷大哭，充满了对莫叔的仇恨。另一边，莫叔正在练着腹肌的时候，莫叔家对面的一个邻居跑来对他说：“你的妻子出轨了，你竟然很开心。”莫叔心里想：管你鸟事。说着说着，这个邻居居然亲了莫叔。莫叔表示懵逼。这个邻居亲完莫叔，不负责任的就离开了。被一个男人挑逗后的莫叔郁闷地回到家里，发现女儿的同学小美在自己的家里。一直苦练附近的大叔终于等到机会了。这边妻子一边勉励自己，一边把枪放进皮包。看样子要是回家找莫叔算账。小美摸着莫叔那成熟男人的肌肉，想体验男人味道的小美就这样陷进了柔软的床上。莫叔看着这年轻而充满活力的酮体，就像快完成一项崇高的使命般。小美说自己还是第一次的时候。莫叔像泄了气的皮球，像抱起女儿一样抱着小美。从莫叔的眼神里好像读出了什么。莫叔没有对小美做什么，放弃了那美好的酮体，走到卧室拿起了家庭照片。照片里映射曾经真正幸福的自己，追忆过去，喃喃自语。后面一把冰冷的手枪抵了上来。莫叔淡然地看着照片反光中的那个人，砰的一声，莫叔的微笑凝固在脸上。这是解脱生活苦难的微笑。大家想一下，这个死亡的秘密，谁杀了莫叔？